Hello， 大家好，歡迎回到24節氣養生食療特別企劃這個單元，我是法蘭爸。接下來這個節氣是冬天的大寒，就是24節氣的最後一個節氣了。那到了這個歲末年終的時候呢，依照慣例，法蘭爸都會為大家帶來這個除夕夜的團圓料理。那我們今年呢比較特別，我們去年或是往年都是做這個3道。那我們今年比較特別，我們今年要做2道，一道是葷的，一道是素的。那我們今天這道是素的，先提前介紹給大家，這道是精油浸潤百菇鮮，藥膳溫馨福壽顏。講了很長的一個名字，其實它就是極品黑麻油燉5珍3菇，這種5種這個鮮3菇。那你要超過5種，少於5種都可以，就是這種主要就是菇類，我們做的是素食的，素食的。那在冬天裡面大寒這個季節呢，我們通常都傳統的藥膳的一個想法和傳統的一個中醫的想法都會什麼？會用大魚大肉這樣子高蛋白的東西下去補。但是現代人的這種體質呢，適不適合再多吃那些大魚大肉以及這種高熱量的一個食品？我們有點不見得。所以我們要在這個大寒這一天呢，我們推動的是比較這種輕補、輕輕的一點點，中醫講補啊。薄薄的一點點的這樣子的一個溫補的一個性質，能夠讓你的身體裡面重新煥發出我們人體自己抗寒、自己那種體熱的這樣的體質出來。所以我們現在來介紹黑麻油燉5珍3菇是哪5珍呢？第一個這個是秀珍菇啊，以及這個前面這個是五菇、杏鮑菇、雪白菇以及鴻喜菇啊，這5珍。那當然，你如果有其他你喜歡的菇類，比如說你喜歡這種鮮香菇、乾香菇，或是這種金針菇，都可以哈。就是你可以在這個菇類的部分呢，你可以自己有選擇，你可以選擇更多一點、更少一點，你喜歡的多一點，你不喜歡的少一點都可以。好，那這就是我們的一個食材裡面的菇類。然後額外準備的這個是中藥材的部分，其實就比較少，它只是一個點綴，有一個引導和推導的一個性質而已。我們準備了黃芪、紅棗也只有2顆而已。然後呢，這個枸杞，枸杞是常見的，我們這個只要是燉煮類的，它常常都會出現。然後我們這次比較特別的話，準備了這個太子參。太子參是溫補我們的中焦脾胃的，然後以及一點點的黨參，黨參是補氣，增強補氣作用的。那這是藥材的部分，麻油的部分我們準備的大概1杯150到180公克，150到180毫升這樣子的麻油，這樣子其實也就夠量，已經非常非常多了哈。我們等一下烹調上面的手法，我們會再做一些改進，讓這個麻油的性質呢，它既溫但是不燥，然後有補，但是不會過頭。然後薑片呢很少，就是這種大片的薑片，3片就夠了。那這一次額外的秘訣，我們增加湯頭厚度的是2顆雞蛋，1顆雞蛋到2顆雞蛋都可以哈。但是如果說你吃全素不加這個雞蛋也可以。那如果說你有吃素有吃蛋的話，我們增加這2顆蛋，它会增加这个整個湯底的厚度。好，那另外一個訣竅就是這個高麗菜。高麗菜它本身就是顧護我們的脾胃，就對我們的脾胃非常非常好的一道食材。然後在這個我們等一下會用麻油煎過、用麻油炒過的這些食材之後呢，最後在湯底的時候放入這個高麗菜，可以讓我們整套的一個燉湯呢，它的一個熱性把它降低下來，這是非常好的一個調配的一個食材。好高麗菜大概是1/4顆左右，1/4顆左右。那現在冬天的高麗菜非常非常的便宜，大家可以多吃一點，顧我們的脾胃哈。好 ，OK， 那以上就是我們的一個主要食材，接下來就讓我們開始正式製作。好，那首先第一個步驟，我們要來乾煸這個菇類。這個菇稍微清洗過，然後把它瀝乾了之後呢，我們要把它稍微乾煸一下，增加它的香氣，把這個菇類的香氣呢，把它完整的釋放出來。我們選用的是中火。
那像這種大顆的杏鮑菇怎麼辦呢？我們就用手撕的就好了。好，用手撕的，把它撕成細條狀，就這樣子撥開、撥散，丟到我身上去了。好，沒關係，輕輕的撥。好，不用太在意它的形狀哈，不用太在意它的形狀，撥得越零散其實是越好。好，把它放進去，乾煸它。嘿。袖珍菇也下去，這裡面是完全沒有油的哈，我們就是乾煸而已。然後乾煸到這樣子，然後邊邊或是邊緣有一點焦焦的哈，就是大概快可以咯。哦。我們沒有要到全熟，也不是要把它烤焦，像这個上面有點黃黃的這樣子哦。然後整個香氣有一點那種微微的焦香氣出來了，就大概準備要起來鍋了。好，一樣，我們去下其他的菇類哈。五菇呢也是稍微把它撥鬆、撥散一點點。五菇等一下烤起來香味會很重、很濃哦。好，這個是鴻喜菇，也是一樣把它撥散了，像這樣子撥散，有點燙了，好燙。好，這是雪白菇。撥鬆撥散，然後下去讓它乾烙、乾烤。整個香氣撲鼻而來了。好，那這個菇，我們就要先把它另外盛裝起來備用。好，那锅子不用另外整理哦，我們這時候就可以下薑片，3片薑片下去。薑片的时候呢，就要改成小火咯，比中火再小一點的中小火哈。好，我們要先下一點這個蔬菜油，我們用的是玄米油，好，一點點的玄米油，然後再加上半杯的這一個麻油，好，半杯。那我們薑片講求的話是細火慢煸，聽清楚哦，是細火，就是小火慢煸。你一下大火，它整個焦掉了就不對了哈。就是我們要把這種細火，就是小火，然後把這個水分把它煸乾，這樣就可以了。好，那像這樣子，我們今天要的那個薑呢，它的乾燥程度並不是像麻油雞那麼乾哈，或者是冬天的那種燉補的那種麻油薑的那樣子那麼燥的一個乾燥的程度。你只要兩面它已經開始起冒泡，邊邊有點微焦，這樣就可以了。好，邊邊的部分就好了。
不需要整片哦，不需要整片都乾掉。我們這樣子微微的焦曲，然後整片都已經開始冒泡，水分開始減少，這時候我們就可以咯。好，那我們把這3片薑先取出來備用。火稍微再開大一點點，我們要準備煎我們的雞蛋。2顆雞蛋煎好之後呢，我們就可以把我們的菇类放回去。稍微拌炒一下下就好，然後我們就可以把湯先灌進去咯。好，薑片這時候放回來。好，那我們要讓這一鍋稍微微滾一下，我們再來換到大的鍋子裡面去。OK， 讓它先燉個3分鐘、5分鐘。我們桌面整理一下，等會回來哦。好，那我們要換到另外一個鍋子裡面去了。我們的高麗菜呢，我們決定先放。些，旁邊當墊底，然後呢，再把我們的這個菇菇，麻油菇菇呢，把它放進去哦。好，那我們的中藥材這個時候可以下去了，下去把它鋪在上面，就這樣子。然後湯底不煮的部分呢，我們再補一些，這個是熱開水，補到大概8分滿，這樣就可以了。好，那我們用中火慢慢的去燉它。後來我們發現這個麻油其實只要用到100就夠了，這個。多到了，我們大概多到了180左右，這邊還有大概80，其實用不太到那麼多，我們大概就用了100的麻油。好，那這個已經慢燉了20分鐘了，所以我們就可以稍微跟它調味一下。应該是2小勺的鹽巴。這就是我們這一次歲末年終為大家介紹的年菜料理，這個蔬食的百鮮菇，它的名字叫做精油浸潤百菇鮮，藥膳溫馨福壽鹽，極品黑麻油燉5蒸3菇沾的哦，這個味道非常香，但是試喝起來那個口中的這個麻油味其實是很低，就讓我們來試喝嘍。Hello， 大家好，今天我們這個是大寒時節的養生食療，我們這個是年菜料理，已經是要過年的除夕夜的那個團圓料理的其中一項。這個是我們今年要做葷的和素的，這個是素的，素的是百菇湯，麻油百菇湯，它的名字
不好意思，容我再拿一次小抄，太長了不好記。來，精油浸潤百菇鮮，藥膳溫馨福壽顏，極品黑麻油燉五珍山菇。這是山菇的，是五還是山？是山上的山啊，山菇，真山菇。聞起來那個麻油味其實蠻重的，那你試試看這個湯頭的味道是怎麼樣，好不好？总有一個錯覺，什麼錯覺？我怎麼覺得喝起來好像還在喝那個絲瓜湯？你再喝一次看看。有有為什麼會有絲瓜湯的味道？一點點，因為可能就是我們有放了高麗菜，然後放了這個菇以及這個雞蛋呢，它的整個綜合的一個味覺起來有點類似像這種比較清爽的，它不是很厚膩的那種湯的味道。喝起來覺得怎樣？清爽還是厚膩的，還是那種很麻油、很膩、很油的那種狀況，會嗎？很清爽，蠻清爽的哦。其實麻油香氣是有的，但是嘴巴裡面的那个什么，那個叫做油膩感其實是沒有的。然後有這個高麗菜做墊底，其實去掉蠻多油脂的。好吃嗎？你看火鍋。很像火鍋，對啊，火鍋裡面會放高麗菜啊，會放一些這些菇類啊，沒有錯哦。它其實就是一道鮮菇湯，然後這個是秀珍菇，還不錯。這是雪白菇，裡面還有什麼菇？挑到這個是杏鮑菇，長長的這個是手撕杏鮑菇。對，那個就是。燉的時間有了，可是它的彈性還是很好。那個是黃芪，那個可以不用吃。那其他的菇類你吃起來覺得怎麼樣？好吃嗎？脆脆。對啊，就脆脆的，有彈性。還有嗎？菇的那個香味。有什麼的香味？菇的香味。因為這個所有的菇類我們都用乾鍋先炒過，乾鍋先煸過，所以那個菇的香味香氣其實是怎麼講？它不會輸給麻油的香氣吧？沒有，就是還蠻均衡，就是有菇的香氣，有麻油的香氣，其實是都存在的，不會說一般你吃麻油料理就是麻油味就蓋掉了所有的一切，這個應該是不會的。蛋呢？你吃蛋了嗎？吃一個蛋。離家出走。蛋黃離家出走。好吃。那其實這道你拿來當這個年菜料理，在吃素的人的時候，你年菜料理不可能說，你在做年菜料理的時候，如果家裡有人吃素，那你給他準備這一道這個百菇鮮湯，這個麻油百菇鮮湯其實是非常好的，既補養，然後又不會過於溫燥，然後呢，其實口感是清爽的。你吃那種整桌的桌菜裡面呢，可能一些不管是素菜、荤菜，你吃一整桌菜裡面，吃到最後其實是會膩的。啊，你再配上這一點這種比較清爽的一個湯頭的話，其實是還蠻不錯的，蠻解膩的，好吃嗎？淋在飯上。淋在飯上可以當飯湯哦。這個當飯湯其實也不錯，因為它有料，有這種好的高湯，你拿來當這種茶泡飯其實是不錯的。哦，飯湯不錯，很好。湯頭真的喝起來很清爽，還有一點點絲瓜湯的味道，非常的神奇。好，那以上就是我們這一次為大家介紹的年菜料理大寒這個時節的節氣。那希望大家喜歡，記得幫我們分享出去，幫我們按讚，記得幫我們打開小鈴鐺，還有要訂閱哦。OK， 拜拜。